好，给大家带来一款我们四个螺旋桨的船了。好，现在先把绳子挂上去啊。那把绳子挂这个脱钩器挂上去之后呢，然后我们调整好这个船的方向，看一下啊。好，现在开始拉这个渔网啊，调整好方向就直接可以拉了。好，这一款呢是四个螺旋桨不锈钢船，是目前拉网船啊当中马力最大的一个，四个电机，四个桨叶，可以拉高度1至6米高渔网啊，100米长。看一下我们拉这个渔网啊，这个渔网的话我用了将近2年了啊，就是在某宝里面买的啊。这个蓝叶钢是吧？这叫用了2年的渔网了，这个。拉网的速度很快啊，1分钟基本上就可以把这个渔网给拉完了。最大这一款拉个6米高100米长的渔网是没问题的，就是这么高的渔网的话要2-3个人下，一个人是不好下的。好，你看一下拉完之后你看一下，你先别脱钩啊，你看一下这个动力啊，这种动力的话是不是装出来的，是真的是有这么大动力，你小一点别下去了哈。看一下，好，遥控器按一下脱钩键，把这个船开回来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把这个船开回来就行了，我们渔网的话就可以放在这里就行了哈。